好运追着来，这六个生肖再躲也躲不过中大奖，看看有你吗。生肖鼠、兔，所谓穷一时而富一世，说的就是属鼠和属兔的人流年金旺，属鼠人和属兔人可谓年年有财。心细而善思是这两个生肖共同的特点，就算日子过得很缺钱，他们也能找出个中缘由，不是省钱省出一座金山，就是生意做出新高度，能读懂他人心，生为聪慧人。这辈子有才有智慧，注定不是穷人命，老天也能让他们绝处逢生，出身再穷也是贵人。生肖猪、蛇，生肖属猪和属蛇的人世间至极理性和至极感性的个性都在他们的身上，睿智过人，财运如大海，广博无垠。属猪和属蛇人的性格很相似，都是不轻易显露自己长处的人，低调但是有内涵，魅力和气质都胜人一筹，这样的人岂能不得到财神的青睐。和家庭穷不穷一点关系都没有，他们在事业场上不但不艰难，反而蒸蒸日上，贵人层出不穷，钱财也能越积越多，财源犹如铁树开花，年年岁岁都丰隆，迟早都是富贵人。生肖马、鸡，属马和属鸡的人都有一副急性子，然而为人却都很坦荡坦率，日子辛苦不足为惧。因为属马和属鸡的人从来都不会被现实击垮，他们的智慧比人高，胆大而心细，过过穷日子更懂得富贵来之不易，所以一发起财来就是大富大贵。虽然眼下可能是穷人，但是运气越发好，做生意最容易成功的就是他们，就连最容易得到贵人信任的也是属马和属鸡人。这辈子就算想穷，也得问问老天爷同不同意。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吉神相随，所求如意，逢凶化吉，神智洞达，幸福如意，心想事成，如意吉祥，万事胜意，财源广进，笑口常开，生意兴隆，蒸蒸日上，福如东海，寿比南山，年年有余，事事顺心，万寿无疆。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如意吉祥，愿三宝加持和护佑，六大生肖最有福最好命。属猪的人，生肖猪算得上是世人公认的有福人之首，不仅因为他们普遍具有富态的相貌，平和的心态，更重要的是他们五行属水，有温润之力，能够柔化一切的坚硬。而这个生肖的男人通常事业都会比较旺盛，财富会越变越多，而女人则长相娇美，婚恋相对的都比较顺遂，是大富大贵的一类人。属鸡的人，生肖鸡的人可谓是天生的有福，五行属金的他们生来就有着携富带贵的能力，他们不仅拥有精明的外表，还具备良好的心理素质，面对任何事情都能淡然处之，临危不乱，所以其成功的几率总是相当的高。尤其是属鸡的男人多半事业有成，地位显赫，而属鸡的女人婀娜多姿，从来不乏追求者，婚姻更是顺遂幸福。属狗的人，生肖狗的人堪称天底下最有福气的人之一，一方面是因为他们拥有忠诚的个性，谦和的待人之道，另一方面还具备诚信原则，五行属土的藏财天赋，所以这个生肖的人只要把天赋发挥在正道上，通常都能获得比较成功的人生。尤其是属狗的男人能够闯出一番事业天地，光宗耀祖，而属狗的女人则贤良淑德，拥有极为顺遂的婚姻。生肖蛇，蛇年出生的女人居家有道，追求理想的生活绝对不会轻易放弃，希望生来聪明灵秀，注定是大富贵之人，而且命中儿女双全，有儿孙福气，生儿子有财运，财运亨通，大吉大利，生女儿有福气，一辈子福禄寿全，大吉大利，很有出息。属蛇女比较精明，善于观察，生活中很难有什么事能把她打败，而且属蛇女善于理财，一生财富较多，所以属蛇女此生只要条件允许，不只生一个子女，肯定儿女双全。属蛇女命中除了能招财，还能不断招来子嗣旺盛的福气，婚后对家庭很有责任心，
变得更加沉稳，通常能给另一半很有建设性的意见，有了孩子后日子也能更加兴旺富贵。因此属蛇人与送子观音最为有缘，家庭更能因有他而兴旺热闹。生肖兔，属兔的女人娇柔可爱，极富灵性，天生带有慵懒高贵的气质，而且她们命中带财，即使不是出身自有钱人家，也能凭借其超凡的旺富能力帮助丈夫取得可观的财富。而且属兔女普遍温顺有内涵，她们从来不会主动找男人要什么，物质欲望平淡，是一个贤惠的好媳妇，能丈夫获得大的成功。属兔的女人天真可爱，她们运势颇佳，横财运不错，常常有意外之财进账。属兔的女人财帛宫对照夫妻宫，庚申官禄会照子女宫，这说明属兔的女人适合家庭生活，只要把家庭经营好，那么财富不求自来，家运旺则生财无数。属兔的女人非常能干，善于打理，子女也学业有成，是国家栋梁之才。属兔的女人晚年可享清福，衣食无忧，笑口常开，家运昌隆。生肖虎，属虎的女人命中自带王者之气，这份福气不仅仅在于自己，更是带旺家庭的浓厚福气。虽然他们的脾气一般比较急，但旺夫之能却是不可估量，嫁给富贵家庭的可能性大，更能管好整个家庭的里里外外。天生与子有缘的他们，第一个孩子如果是女儿，第二个就一定是儿子，一生圆满，不缺财富也不缺子女福。属虎的女人天生敏锐机智，但最大的缺点就是年轻时对感情不怎么重视，她们很注重感官的体验，但很难发自内心的重视一段感情，如果忙婚忙嫁，她们是无论如何都不能幸福的，日久生情对她们来说很难，所以晚婚就是她们的首选，到了该找伴的年纪才更能遇到对的人，婚后琴瑟和谐，必发大财，这才能遇见她们想要的幸福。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吉神相随，所求如意，逢凶化吉，神智洞达，幸福如意，心想事成，如意吉祥，万事胜意，财源广进，笑口常开，生意兴隆，蒸蒸日上，福如东海，寿比南山，年年有余，事事顺心，万寿无疆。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如意吉祥，愿三宝加持和护佑，留下自己的心愿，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自立等人，大愿就可以实现。